好，下面来录制一下这个史上最伟大万能启动工具的用法。怎么给外面的女友远程装系统？刚才其实录过一次了翻车了，所以重新来录一下。先下载这个史上最伟大万能启动工具，还有你要准备一个 P1， 另外就是你要准备一个系统，就准备这3个东西。其实这2个也是可以的，但是这个不太适合远程安装，适合你自己就是没有 U 盘的时候，用这2个文件安装微软原版系统。下面来演示这个怎么进入 P1， 就是这个 P1 是有远程控制的功能，就是可以被远程，也可以远程别人。这个就是本体史上最伟大万能启动工具先双击这个，我先把这种杀毒软件退掉，双击这个，然后这界面上就只有2个按钮，一个浏览文件，一个一键启动。我也就是很不明白，有些人居然问我这个软件怎么用。先点浏览文件，选中这个 P1， 就让你可以通过 QQ 远程来完成这个操作的。选这个 P1， 这个是 P1 文件。选中以后，等它初始化，准备就绪以后，就保证这里是这个 P1 文件路径点一键启动，然后就稍等，啥都不要想这里也什么都不要点，但是你误操作了的话，可以点是，这样就会取消重启。等它慢慢的自动重启。P1 的文件名尽量不要用有那个特殊符号，就是刚才可能是有那个括号的关系，所以就进不了。它就自动进那个 P1 了。就是这里说一下，进 P1 的时候，如果失败了以后呢，直接把电脑重启一下，就可以进入原来正常的系统了。这个就是这个工具的特点，就是只进入一次，只有一次，重启以后就恢复成原来的样子了。这个就是最大的优点，就是一次性启动。在传统 BOSS 下面还是 UEFI 下面都是有这个特性的。现在已经进 P1 了。支持远程控制的 P1 是很多的，我这个就是自己修改别人的，自己加了一个远程工具而已。这里就需要让它能上网，现在应该也已经可以上网了，把这个关掉。这里我也是用的是深蓝的远程，你可以用什么别的 TeamViewer 还有各种别的向日葵也是可以的。深蓝我这里显示的是我这里也是深蓝背控端，就是好。这个界面上就是让对方把远程码发给你就行了，不管是对方是女友还是男友，你在家里就只需要打开控制端再填上他发给你的那个远程码 TF5XZ9Y294然后开始远程。
这个时候就出现对方电脑的桌面了。这个是 P1 下面的远程啊，这个时候你可以给它调整一下分区，也可以给它直接重装系统。重装系统的话，这里就是建议用这个 CGI 啊，虽然说武大跟我不好啊，但是我还是用它的工具啊，这里选一个镜像，像我就最喜欢那种家庭普通版，是吧？做一个普普通通的家庭，就直接执行，执行以后呢，勾上重启确定，这样的话就可以给远程的电脑重装完系统了啊，这里就不演示了。这个太浪费时间啊！这一步就是远程控制对方的电脑到 P1，然后在 P1下面远程，并恢复系统，这样一个流程。下面再来演示一下，自己的电脑在没有 U 盘，也没有别的电脑，就是不能网课这种情况下面，怎么来安装微软原版系统啊？现在是进 P1 的界面，我把它直接重启一下。重启以后呢，就是会进入正常的系统啊，这个就是属于人工智能的范畴了，这个就不多解释了，反正是很高科技的东西，你只要会用就行啊。下面就来演示一下怎么用这个工具安装微软原版系统啊。这里我下载了一个微软原版系统，这个 Win7的原版 ISO， 还是用这个史上最伟大万能启动工具，还是点开这个，还是浏览文件，直接选这个原版 ISO， 双击，好，准备就绪以后，点一键启动，还是一样的操作。这个界面也不用管它，不要重启，不点也没事的。等它自动的重启到那个安装原版 ISO 的界面。等它重启，应该在录啊，在录。好，这里就第一个选项就是安装原版系统，从 ISO 启动 Windows。第二个就是启动 P1，就是从 ISO 里面有一个 BOOT 点 WRM， 从这个是可以启动到有桌面的 P1 的，用这个工具。好，现在演示的是安装原版，所以选第一个，直接按回。
等启动完这个视频就完了，就已经录制完了啊！欢迎加这个群，一起聊人生聊理想是吧？好，等它启动完。这里是注入驱动的过程，它会进入一个简单的 P1 啊，但这个 P1 就是基于微软原版 ISO。哦，这是 Win7，Win7有可能会蓝屏，会蓝屏吗？哦，可以，啊，就会进入这样一个状态。这个就是微软原版 ISO 里面的，你可以在这个界面上面操作纯64位的那个程序，也是有很多的，比如还原系统啊之类的，还是有很大的用处的这个。好，这次就录制完成了，我的讲解完了，终于不翻车了。好，各位，我要回去了，拜拜。